就是这样的吗？就是排水嘛。就是这样的排水的声音吗？啊？不是，这个比那个响，我刚刚录了，这个比那个响。那个里面卡的有东西，那个东西可能现在被冲到一边去了。不会，我今天刚洗的时候啊。嗯。今天刚洗还这样。还这样。今天上午刚洗的是这样。都转到40多的时候。转了40多的时间是40多分钟就开始，反正一开始开头。转到40多的时候，那就是排水的时候嘛，还是在排水的时候，洗是没问题的嘛。嗯。对吧？对。时间46的时候。嗯。开始了，41分钟开始。就是排水。就是排水放嘛。不，这以前从来没有。它停不停下来？就你再往后就没了。它就会停下来了，是吧？啊，就没有这个声音，就30多，就再往后洗就正常洗。没排水，不排水在这里。啊？刚开始运行的时候没问题，到46分钟的时候就开始出现这种奇怪的声音。电工老吴还是判断是排水泵卡死了。想了一会儿以后，他后面的程序还是能够正常执行的。来，让他自己来验证一下。继续试着运行后面的程序，一切正常，没有噪音，但是还是电工老婆说不排水，或者是排水排的不顺畅。电工老婆又有新的说法，他说这台洗衣机应该有2个水泵，猜有2个水泵，一个水泵负责循环，另外一个水泵是负责干啥？2个水泵，一个水泵负责排水，一个负责把水再抽回到桶里来回循环。一个水泵负责排水，另一个水泵负责把水抽回去重新循环使用。这都是瞎猜，等到整个程序运行完以后打开看。我还挺好奇的，除了维持生计以外，真的是对维修这些东西感兴趣吗？不觉得很枯燥无味吗？看久了我觉得很烦呢。电工老吴经常自我安慰，他说这里有好风景。温哥华风景是不错，你有时间看吗？你看过几次？你连史丹利帕克你都几年去不了一次，到哪儿都是行色匆匆，干活赶路，看了都觉得累得慌。坊间有一种说法，加拿大好山好水好寂寞。我们这是装过这个东西，真的是好山好水。我们这种人都没有时间，没有机会去寂寞，天天忙得要死，维持生活都已经很难。所以风景再好，跟我们也没多大关系，没时间看，没心情享受。很奇葩，这里做一个柜子，然后里面的电线和水管长度已经拉到最大了。这是前进不了，现在后推，我们要打开呀，咋推呀？
现在只能把这个门关上，现在我们躲在这里面维修。当时移民过来的时候选落脚点的时候，我们也费了一份心思。就像我们的情况，我们挺适合去卡尔加里那些地方的，生活成本低一点，要不硬气嘛。但是我一想，那冬天里冷的零下40-50度，我们从广东过来的，我觉得在温哥华都已经嫌它没有夏天了。那空气再好，冬天里冷的时候连门都出不了，再好有意义吗？所以硬着头皮就留在温哥华了。虽然刚开始来的时候觉得温哥华的夏天根本不算夏天，开始那1-2年大太阳底下站在树荫底下的时候就觉得特别的凉，穿2件衣服。现在习惯了，能够扛着你的冷呢，觉得这里四季也挺分明的。所以当年的初衷直觉是对的。温哥华冬天再冷，你可以一个人在外面走，但在别的城市零下40-50度变成冻成冰棍了。哎呀，我们还是在温哥华硬着头皮挺了过来。67，插了这玩意儿35，果然有2台水泵。现在又变成3台了。 30、67、2台35一台。口中念念有词。对，这是一台水泵。67。话说电工老吴搂着这台大洗衣机，在这里摇摆横挪，终于把这台洗衣机转了90度。转了90度，可以把后板打开了，太考验人了。正能量一点，点个赞。给这台洗衣机点个赞。转了90度，终于可以够得着了，能打开了。让我们一探究竟。打开了后边，才发现泵在前面。在前头。才开前盖，又要转回去。又要转回去开前盖。你看，每一台洗衣机总是有区别。这么半天白忙活，又摇摆，又摇过来了，从前面打开。验证的第一步，真的是3个水泵。可以水泵，这个水泵没问题，那就是这一个或者是那一个。现在要他拿那个浴巾。打开了3个排水泵中间的一个，发现什么了没有？还没有，继续打。拆下来一个，一探究竟，没有卡泵器。这个好像还可以。那还得找啊。
一贯的排除法原则，现在再拆第二个，打开第二个，这个电器坏了。这个电器坏了。也是这个有问题了。还有2个循环电机，一个是从这儿到这儿，到这儿从这里下来，看看。另一个是循环到这儿，从这里出去。这一头好找，这不是人为的制造难度吗？拆了2个排水泵，其中有一个坏掉了，现在又给它装回去。在这个空间里，我站在这里，啥都没动，都已经热的不行了。现在把它装回去，让那其中的2个水泵不工作，放弃它们。现在测试一下结果。整个实际过程刚开始的几分钟以后的那种声音不见了，解释一下。它是2个那个辅助泵，这2个辅助水泵它是干什么？它是那个循环水，循环水呢就是起到一个把下面的水呢再打到上面来，然后这样循环，所以它会响。那么我把它取掉以后，对洗涤它没多大影响了。行了，我们就这样了，可以交差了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